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科技小王的视频。今天小王给大家开个箱啊，这个是一个莫尔斯电码的练习币，这个也是小王刚刚在网上买的一个，刚刚收到啊。它的体积呢非常小，因为最近很多朋友都是在咨询小王如何来学习或者说练习莫尔斯电码。首先呢，第一呢，肯定是要能够把莫尔斯电码能够熟练的记住啊。然后小王就在网上买了这样的一个练习币，它是一个纯铜的，它是有两面啊。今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如何学习。首先在第一正面呢，这个是一个叫 send side 发送面，在这里面有26个英文字母的莫尔斯电码。然后这个呢，就是基本上大家平时在网上可以查到的这个莫尔斯电码点和画的这样的一个组合。然后翻过来，背面呢有一个 receive side， 这个是一个接收册。接收册这个如何来学习呢？有的朋友可能猛地一看的话，看得不是太明白。然后从这个五角星这里开始作为这样的一个起点。左侧呢是以点为开始的英文字母，然后右侧呢我们可以看到字母 T， 右侧是以华为开始的这样的一个英文字母。打个比方说，一个点是英文字母 E， 然后如果英文字母 A 就是点华滴答，如果是英文字母 J 它就是滴答答答，是这样来记忆的。然后同样在右侧呢，你可以来看一些以华开始的这样的一个字母的莫尔斯电码，比方说一个字母 T 它就是一个华哒，然后字母 M 哒哒，字母 O 哒哒哒，然后如果是字母 X 哒滴滴哒，是这样记忆的，就是你根据它的这个轨迹啊，比如说字母 B 哒滴滴滴，字母 Y 哒滴哒哒，这样来记忆的。所以呢，这个receive side 这一个侧啊，它的记忆的方法呢，就是以点和华开始的这样的一个不同的字母来进行记忆啊，跟这一面呢是不一样的。这一面呢就是单纯的26个英文字母，比如说英文字母 A 滴答，字母 B 哒滴滴滴，这个呢比较直观。这一侧呢，可以说更加能够帮助大家更加深刻的记住这个莫尔斯电码的这样的一个组合吧。好了，这一期呢，这个莫尔斯电码练习币的这样的一个开箱，就给大家简单的介绍到这里。如果大家对莫尔斯电码感兴趣，也可以完全自己买一个这样的莫尔斯电码的练习币，平时呢可以装在身上，没事的时候可以拿出来看一看，学习学习。好了，那么这一期的视频呢，就给大家简单的聊到这里了，我们下一期的视频再见吧。